叫麦尔兰·图拉克，我今年29岁。我是2018年大学毕业之后，就回到喀什古城自己的家乡，开了一个文创店。方式的话，就是我要拿一个老首饰复刻它，或者是做它的周边产品的话，一定要把原来的物件找回来，再研究它的工艺，它的一些故事，就把它的一个可以分享给大家的东西做成周边产品。就是用老物件做一些完整的一些复古的造型，就在工作室里跟姐姐就是给它搭配着玩，然后发到网上特别受欢迎，然后就做了一个复古写真的体验，可能方式跟旅拍很相似，但是我们用的服装、首饰、配饰基本都是复刻的老物件，都是有自己的搭配原则，按年龄、按性别、按地区，按这个方式去研发我们的这个旅拍业务。现在古城里面有160多家旅拍馆，但是我们从来没有会把他们当做自己的竞争对手，我们的定位都是完全不一样的。从取景和服务的结束，一切都是做得很细。好，对，下巴高一点点，对。就是大家从头到尾的体验感，那个参与感可能会特别好。不光是一个穿着异域特色的衣服，去假装2个小时的当地人去拍这个形式，就是完全就是一个复原或者是回到过去的一个缩影。做这个事儿，当然家人的原因是非常大的，家人的影响。就是我妈是采访，喀什小有名气的采访，但是我毕业之后回来一说我要创业，而且我也要做这个，就是设计类的这行的时候，我家人都惊了，都跟我吵过、闹过、骂过、哭过、求过，然后各种方式都不管用。因为我当时已经有这个底气了，所以没有人能当时想，没有人就是能左右我未来的方向。然后不管家人怎么说，我都是还是自己选择自己想做的事情。但是我用自己的实际行动，还是很快就说服了他们，甚至从反对。就是家人现在就是全程加入，然后我妈就一直在给我做衣服，我姐姐后面她也辞职出来，做化妆，然后帮忙看店。我回到喀什，我回到新疆，最大的原因也是我非常热爱这个地方，热爱自己的家乡，这是养我生我的地方。我们目前选择的就是用我们的方式，用我们的拍摄，用我们的文创。就是把咱们的家乡推广出来，让更多的人了解喀什。